黑熊深夜闯民宅，开冰箱找食物吃。民宅内的老狗虽受惊吓，但却没退缩，勇敢对着黑熊不断吠叫。最后，黑熊离开屋子，狗狗也没受伤。这起事件发生在美国加州蒙诺维亚市。从监视器画面可看到，黑熊进屋后四处闲逛，想要找寻食物，被屋主的17岁宠物犬发现。这只老狗虽然受到惊吓，但依然勇敢地挡在黑熊面前不断吠，而黑熊伸爪试图把它吓跑。但狗狗没有退缩，双方一度就要碰到。狗狗跑开前，又对黑熊叫了几声。